哎呀，昨天晚上冷得睡不着，我去了。有老铁跟我说热水袋会爆炸，吓得我一晚上没睡着。主要冷感觉是因为这个太薄了，都能摸到地面。昨天脚都给我冻麻木了，都已经。户外电源也快没电了，昨天剩的14%啊，10%的电差不多可以用个4、5个小时，然后已经充上太阳能板了。在车上，本来想再买床被子，想了想我车已经快装不下了，被子太占空间了，实在不行，然后准备买个睡袋，睡袋比较省空间。买一个睡袋啊，零下5度可以使用。我这里零下差不多也是5度啊，我直接买了。晚上冻得睡不着啊。你看你的使用，有种来咬我，来你给你脸了，你开始咬你主人啊！啊，来，你反了，你反了，你牛逼，你吃这么胖啊，不要命了啊，吃这么胖，记住。我去了，来拉萨第一次外卖超市啊，怎么办呀？都不容易啊，都不容易，反正也不急着睡。终于到了，哎，我的这里，好，谢谢你超时了，啊，没事，我这个晚上才睡，啊，谢谢啊，没事，看一下帐篷怎么样啊？然后老板送了个水和1块巧克力，其实是我买的，不是送的，呵呵。然后打开看一下，就是这个样子。我买的是棉的，我靠，很暖和。然后一个眼罩，这个东西我从来不用啊，这个是挂脖子上的啊，也没打气，不知道怎么打气啊。还说那个什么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鼻塞吗？这东西塞住了不就死了吗？有点饿了，一天没吃饭了，都快大下午了。准备去吃个饭啊！我知道附近有一家本地的羊牛肉店啊，然后把贵重的东西收拾一下。帐篷就不打算收起来了，太麻烦。手机收一下，户外电源还是要搬进去啊，这东西好几千块钱呢。OK 啊，行了，把狗放帐篷里面啊，狗在帐篷在，狗不在帐篷不在。给这进去。对，进去，对，哎，好 ，OK， 狗在帐篷在，狗不在帐篷不在。一到关键时刻就要上厕所，哎，拉个屎，哎，真服了。拉完了呀，我靠了，脚麻了啊！现在去饭店，到了，太久没有走路，脚都有点废了。我去了，门口那么小，里面这么大呀！那就来个干锅羊肉吧，又能喝上这个茶，好久都没喝。
做好了，哇塞！吃饱了，真不错。哎，老板，这个打包一下嘛。